压电喷油器控制阀的维修，一般这个控制阀失效了以后了，就是该部位这个锥面以及阀座里面的锥孔出现沟槽或者小麻点，或者正常磨损，然后锥阀下沉，形成偏大这些问题。首先我们要进行测量，拆掉2个销钉。销钉是锥形的，拆卸的过程中顶到一半，销钉就会松开了。我们放在这个卡具上面，然后进行一个拆卸，顶出销钉即可。好，现在销钉已经松了啊。安装的时间只需要把它反个方向，利用该台阶的深度来定位安装回去的深度。好，我们现在销钉已经拆下来了啊，现在可以在显微镜下面看一下。好，这个阀座这个周围已经砸了一圈小坑了，我们可以进行把它研磨一下啊。研磨过程中，我们粗磨的时间可以涂点研磨膏，然后进行一个粗磨。这样进行磨，涂点研磨膏，然后磨完了以后呢，再在显微镜下看一下，沟槽小了以后呢，我们还需要用这个阀芯进行最终的一个配合研磨，这样出来的话，它的密封性能就非常好了。阀芯利用这个夹头给它夹上去，然后放在这里，涂一点细一点的研磨膏啊，然后进行研磨。磨完了以后呢，我们要看一下，在显微镜下看一下，这个阀的接触面，你跟这个锥孔的接触面相互都有接触面的时间，说明它俩配合已经好了。我们在研磨的过程中，这个阀可能这个锥面可能变短，阀的锥孔也可能变深，然后这个行程会发生一个变化。我们可以把这个行程放在这里测量一下。首先表归零，多拉2次，让它下面这个面结合好，然后来进行一个测量啊。测量过程中锥孔要清洗干净，可以反复多测量几次，提高精确性。如果行程你看46了，现在偏大怎么办呢？我们把这个面在这个金刚砂研磨板上这样磨，把这个厚度给它磨薄了以后了，把这个行程给它调整到一个合格范围内就可以了。正常行程为25到35微米之间啊。磨完了以后呢，我们要把这个销钉给它装回去了啊。好，销钉先把它放到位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啊，这样把它反过来，利用这个台阶的深度往回顶。此时这个销钉已经装到位了啊，完成一个控制阀的维修了。